给我一杯酒，也给我一支烟。嘿，早上唱这个好像不太好。其实我是不喝酒的。昨天晚上其实睡不好，今天早上4点多5点起床之后，临时决定今天要陪着老婆。老婆，你今天是什么活动啊？我们要去划船比赛当借户，要去开救生艇。哦，这么厉害。你看哦，其实老婆要去做什么我都不知道，但是我就决定今天要来陪她，因为我想过去20-30年的生活里面，礼拜平常上班很辛苦，假日老婆就会以我的行程为主，然后绕着我的生活打转。但从今天开始，我想尝试一下以老婆为生活重心，绕着老婆的生活打转，看看是什么样的感觉。今天老婆你要借户多久啊？4个小时啊？四个小时？对，这么久。那老公要在旁边干嘛？不晓得。不过我想想也不错，让自己的生活稍微暂停一下，不要转得那么快，或许到一个世外桃源，让自己脑袋休息一下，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哦。好嘞，那我们就一边开车一边看看风景，准备老婆去帮划船选手借户，我去帮老婆借户。Let's go。老婆，这是什么？哎，这好像就是电视上那个划的那些船呢，比赛的，对不对？那等一下就是要划这个，很长哎，跟电视上看的不一样。这一条特别漂亮。哇，感觉真的很不一样。我从来没走过这个浮筒。你不要掉下去。有一点头晕的感觉。哇，这很舒服哈。嗯。很漂亮哎，可是还是会有点晃哈。对。人生初体验，这里是石门水库的阿姆坪，环境特别好，是石门水库上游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还可以听到乌鸦的叫声哦。对，来来来，等一下选手来了，老婆。现在选手在捡路。好。老婆好像没有很帅气的上船呢。冲耳的都是乌鸦的叫声，超酷的女生选手进场了。从没看过划船比赛，这么近距离的与选手站在一块，更是难得，托老婆的福啊。
生的选手嘞哈。今天的比赛快要开始了，老婆也准备要上工了，接下来就是我一个人独处的时间。静下心来才发现台湾原来这么漂亮，偶尔让自己放下脚步，慢一点生活，或许会有更不一样的人生体会。出奇的安静，令人惊艳的美丽。倒数第9998天，桃园阿姆坪。洁白无瑕，一片湛蓝的天空。突然心灵感觉安静了下来，真棒。接下来一两分钟咱们不讲话，静静的感受一下这里的美。静下心来看看水下面，鱼还真多。有乌鸦。草皮上的蜘蛛网上面沾满了水珠，变成一个特殊的景观。老婆上工了，接下来的3-4个小时就是我自己独处的时间，让我们一起在大太阳下体验一下光头晒太阳的感觉。人生第一次初体验，绕着老婆转好像也是一种不错的慢生活。Hello， 我又回来了，在大太阳下晒了20分钟，大家看一下，没有头发，真的很热。
你看我的头上的汗，它真的是往下流的，太热了。我想十分钟这个维生素 D 应该补充够了，我要去躲起来吹冷气休息了。张新漫谈，下回见。